叔叔，我要拜师学台球。The one there, your son? No, I'm his 干爹 ，godfather。Ah, okay. 哎，杨哥，嫂子还睡着呢。倒时差呢，估计刚醒。小家伙呢？练球呢里边。人家才多大呀？你天天让训练，也不休息休息。问他想干什么，他就说只想练球。去看看他。小石头。嘿，来了吗？你哥来了吗？来了，马上就过来找你。等他一下午了。打又打不过，每次都输。我是叫蛰伏期，训练磨一剑，等我长大之后全赢回来。哎呦，那你可小点声，别被五哥听见。他就是故意说给我听的。猫叔叔，我给你发微信你不回，你无视我。想让我正视你，先打赢我再说。迟早有一天的。要不是知道他是江阳的儿子，还以为我哥才是他亲爸呢。Your turn. All right. Nine ball in. Awesome. 嫂子，喝点咖啡。顺便暖暖手。谢谢。Hey, my wife. Gorgeous, huh? Beautiful. 带你去吃好吃的。那我把他们俩叫出来吧。孙周在这儿呢，如果他们饿了，会给他们点披萨还有意面。难得你哥来一趟，陪陪我。江阳要是知道你这么待他儿子，还不得心疼死？有的是就不错了。我们小时候哪有这条件？走了。Bye, boss. Bye, man. Good night. Hey, get inside. Warm yourself up. Thank you. Thank you. Thank you. 肚子饿不饿？不饿。给你买杯奶茶，路上喝。不喝，等会儿吃饭。现在去哪儿啊？现在嗨，
怎么都没人啊？无所谓。你是正义，不然你还想是谁啊？怎么就你自己一个人啊？不是说有很多人的吗？哦，他们马上到，我想自己一个人先来喝点饮料。你要喝吗？不是应该喝酒的吗？是该喝酒啊。本来是先喝过了，你自己看看你想喝什么吧。哦。正义，哎，你来啦！哎呀，你们居然早到了！你今天穿的也太好看了吧！林一阳，正义。你好，校友。你好。我最好的朋友被你追到手，我竟然到今天才有机会见到你。好了，快坐。哎，林阳，你快坐，我有事情要问你。当初你在他朋友圈看到他对你的评论是没多帅的时候，你什么想法？这个问题真够遥远的呀！快说，我真的特别想知道。你不想知道啊？说实话，没什么感想。当时的第一反应是，你竟然来贺星了。哦，你果然会抓重点，人才。你居然还嫌弃过他？不是。好姑娘，不愧是你，果然能拿下我们顿挫的不是一般人。不是这个我要解释一下，我当时是开玩笑的，我真的是开玩笑的。
妈。哦，我们去点东西。啊？干嘛一上来就问这个？张毅，怎么了？我活跃一下气氛嘛。哪有你那么活跃气氛的？我这么问他，你心疼了呀？不是，你这样我很尴尬。刚刚调音，耽误了几分钟。别紧张。干嘛？你不是说你不会弹吉他吗？他是不会，这是跟我紧急训练了70天的成果。有一部电影叫《楚门的世界》，
楚门呢，生活在一个虚假的世界里，每天被所有人围观，所有人都知道他的世界是虚假的，除了他自己。直到有一天，有一个女孩出现在他的世界里，告诉他了真相，让他知道他的世界是虚假的。这10几年来，我给自己造了一个虚假的世界，其实看起来挺不错的，但那不是我想要的。后来，我的世界里也出现了一个女孩。把我带出来了。刚加上你微信那会儿，我在火车站看你的朋友圈，看了足足有1个多小时。你的朋友圈里有很多我过去的生活和圈子。谢谢你。谢谢。其实我没有。你带给我的太多了。你的每一场比赛我都看过，不止1遍。是你帮我克服了障碍，让我重返赛场。是你给我了勇气，让我回到真实。还有那天，你打赢了比赛，跨越了大半个场地，来牵我的手，就是跟我传递胜利的喜悦。知道吗？你传递给我的不仅仅是喜悦，还有对一个项目的疯狂热爱和一个赛场之王的骄傲。这些都是我弄丢了很久但找不回来的东西。谢谢你。谢谢。